30多年前啊，那山光秃秃的，什么也没有，到时候看到是非常可惜。现在满山上人种倍数的话，得有70多万株。我一共光这一万不多木山，那个台阶路就修了将近30公里，修了3年多。因为这个树啊，全是一棵棵的长好背。这30多年啊，树是青了，但是头发也白了，我觉得很值当的。黄山变成了青山，最起码能给子孙后代留下一片绿。我觉得我现在无怨无悔。因为我有这10000多亩，把水电路，我要把这个地方啊像一幅画一样的让它放在上面。